锵锵三人行，文道，哎，佳辉博士来了。哎，最近佳辉博士对于本港最大的、最火爆的事件啊，研究了很长时间了。是关心跟嫉妒了很久了，不是研究。那谁不嫉妒啊？我们看这个事件，你说的一定是说风水师的争遗产的事件嘛，是吗？这个我跟你讲，我最近琢磨这个改行，我就发现呢，做主持人不如做风水师，但是做风水师呢，不如做按摩师。最好是也风水也按摩。小甜甜，这个咱们这个广大大陆同胞也很熟悉他，对吧？扎这两个小辫子，咱们看看几张这个往日的照片，咱们给大家瞅瞅，瞧见没有？当年小甜甜，这中间这是她的这个黄丈夫王德辉，这个失踪，最后被认为是可能就是死了。对，这是公公。90多岁的公公，对儿媳妇跟公公打过争产的官司，对吧？上千亿的这个家产，对。然后咱们再看看下边，哎呦，我觉得当年小甜甜呐，这个风韵呐，这是她这个年轻的时候，她跟她的这个老公黄德辉，黄德辉俩人本来都是上海人，是吧？没错。那再看下边，哎，小甜甜和这个打官司的其中一方陈振聪，这个风水师。现在你这打官司，我所以说我打官司挺难为情的。很多为了证明我们俩好过，把很多两个人的这个相恋的纪念品，连这杯子都拿到法庭上出示。你看还带那个红心的，对，而且还是穿情侣装。哎，对，没错没错，就黑白条。然后再看下个，哎，这就是陈振聪。陈振聪这个嘴有点塞满过好，好吗？对，没错。小甜甜，你看还有公仔，这就是他那个所谓的御用风水师。咱们再看下边。哎，咱们来看，啊，小甜甜跟他的公仔，跟他的公仔，对。可是听说这个公仔不太好卖啊，收入不太好。我想绝对不会好吧？是啊，小甜甜谁要去买一个这样的公仔？小甜甜已经不在世了，但是我就说这个人呢、啊，留下多份遗嘱，上千亿的遗产，然后一边是华茂慈善基金，一边是他那个风水师啊，还不是情人呢、啊，陈振聪，都拿有遗嘱，对，然后港府律政司都介入，因为他这个其中有一份遗嘱还涉及到这么一大笔钱要捐做慈善基金，对，是吧？而且这个官司，我就回香港，我就发现呢，真是电视连续剧啊，这报纸每天登说今天上庭的从哪儿有台湾来飞来一人，明天要上庭作供，这家伙这是，而且你知道今天的你看这个周刊，你就可以看看，我天哪，就挖掘出来。说是这个，因为华茂基金、慈善基金这一方面的大律师现在提出怀疑，就是说陈振聪手里是拿有一份小甜甜的遗嘱，说把家产给陈振聪。是，但是我发现这个律师啊，他居然说这个遗嘱啊是一种叫法式道具，香港风水遗嘱，对，香港叫风水遗嘱，就是说他是可能是风水师忽悠他，说你要反正运气好转运怎么着的，你写一个遗嘱把钱给我。所以呢，为了证明这一点，华茂慈善基金这方面，你看香港的这个八卦周刊呢，登出来，我天哪，在香港挖，就说小甜甜生前就所谓找风水师，有一种说法叫众生机，是什么叫众生机啊？众生机呢，就是在地上挖一些洞，然后把它当成像有点像衣冠冢一样，就是比如说你为这个没有死的人。但是呢，就帮他安排，好像有一个冢里头埋一些的风水用具、法器，然后他的衣服啊，一些他的东西，然后埋起来，就假装他好像死了这样子来保一些东西。这背后这种概念呢、啊，有点是行骗，行骗谁呢？骗上天，骗老天。他说，等于是说我已经死了，甚至我全部财产都已经没有了，我跟你交换。好，你放过我吧，哈！所以背后其实有一种，你说可以跟上天来贸易，其实是行骗了 啊！我已经死了，你就放过我，不要再拿来取我的命，是不是？这跟我差不多，经常跟这个上天做交易，是吧？就是这事儿，比如说这事儿我吃亏了，另外一件事儿你得给我点便宜，对对对对，是吧？你看现在就是挖，他们就说挖出小甜甜生前听从风水师建议，在华茂旗下的物业，就这个众生机，挖出的这个洞穴。风水穴多达149个，遍布港九新界，
你知道吗？就是，而且呢，这里头呢有一个，就是还是以前我住过的地方啊。我家楼下原来现在才看到有五个这种生机在。怪不得你这么红嘛，怪不得红遍中国，怪不得它变成菜色呢。我跟你说，香港的有风水师现在都出来聊了。风水师提醒啊，说香港市民走路可不要踩到这个洞上，因为据说这个风水穴呀，它能够吸活人的这个精气，对，是吧？有这个说法。但是你看他们挖。挖出了什么东西？我想这小甜甜，他们就说太迷信了吧？就说挖的这个总数多达149个，然后呢，藏洞里边埋的东西啊，千奇百怪，铜钱、古玉、龚如心的照片、带香味的这个公仔、帆船，还有瓜子儿、月饼，而且呢，甚至还有这个有人正在伯福林、毕丽轩的洞穴之下挖出活生生的蛇、蝎子。蜥蜴等吓人的动物。哎呀，文涛啊，第一个是说可能挖出来的东西根本不相干，也算在他头上啊。第二个，周刊狗仔队的话不要信，我从来不信。这我更有亲身体会，绝不能信。非常好，没错。而且关于我朋友的任何的谣言，我都不相信。对，而且文涛，你刚说风水遗嘱啊，其实是这个案件目前讨论的三个关键点哈。所以说，第一个是说，其实还不风水遗嘱到底是不是风水遗嘱，是第三层次而已。第一层次是说这个遗嘱的真假，就是说签名的真假，这是讨论的重点哈。然后假如是真的话，讨论第二个重点在于说他在什么样的精神状况下面来立这个遗嘱。因为我们知道嘛，法律上说假如你立遗嘱的时候你的精神状况是混乱的啊，不清楚的，这个遗嘱就算是真的那怎么样，不承认啊，你可能被误导啊，被那个引导来做了一个错误的判定啊，所以第二个呢，是判断你的精神状况，所以到时候出庭两方面啊，都会引用精神科的医生来哈、来判断，所以这是第二个问题。所以假如第一个问题成立了啊，这个遗嘱签名是真的话，就第二个问题了，精神状况也是真的，他没有被误导，没有神经错乱，他真的是这样写的话，第三个才轮到说他这样写的意义在什么。假如是风水遗嘱的话哈、这个就好玩了。因为风水遗嘱的按照那些玄学家的道理啊、风水遗嘱要把它烧掉才能有效嘛。哦，要烧了。要烧掉哈、那你现在等于是说假如文。因为这是骗上天的嘛。对，假如文道是玄学家啊，来是风水家、我给你叫钱服务，你的所谓的全套服务是包括烧掉这个动作。现在你没有烧，不仅没有烧，你还拿来跟我抢钱啊，争产哈、所以这是有点像消费行骗嘛，你至少没有完全整套提供服务哈、所以说这就是风水遗嘱的问题，其实是三个层次的问题。我听你说这个做全套啊，我就我就想起了，就是现在陈振聪那方面不这么聊了，他说呀，你们说我是小甜甜的风水师，风水师是个幌子，而且我发现陈振聪啊。已经很多钱了，我就说为什么？对对对，小甜甜他有私人飞机的，你知道私人飞机，且不说这一千亿啊，现在爆出来，小甜甜分三次，每次注资给他的公司，每次给6.88亿港币，加起来他已经拿了20个亿。对，20个亿呢，有人说这是风水师的费用吗？陈振聪说这个不是，是为了酬答他跟小甜甜的14年还是15年的恋情、爱情。他是因为陈振聪也有老婆有3个孩子，对，那么我觉得这里边讲的这个故事啊，就说这陈振聪啊不是风水师，原来是个按摩师。对，说帮他按摩，就是跟他见面，而且陈振聪是在婚后第三天就开始帮这个小甜甜按摩，就是说这个先见面嘛，介绍，然后完了之后陈振聪说他们家有独门秘技，按摩，然后小甜甜呢就叫他给这个先头按头，按头，独门秘技，反正按得非常爽，大概是当时就给了5万块钱。我发现我就应该跟富婆多搞个关系。对对对，你先念一下这个，随便干点什么。对，然后将来呢，我们搞个饭局，然后我这个朋友们找一些富婆或者介绍，哎，这我好朋友文涛，别看他是主持人，人家其实是搞按摩的，按摩哪儿都行，对，做全套，你两个做全套。然后说小甜甜又在舒服了之后吧，又找陈振聪，这次据说按摩啊发展到全身，然后就有了陈振聪一方所指的叫做浪漫爱情，据说也有身也有心，
这样的一种关系。他的用语是说有性有爱的关系啊，把它翻译为中文。可是这件事情啊很好玩，一直以来大家讨论哈、啊，觉得不可思议，为什么小甜甜愿意给那么多钱？人家不管是为了按摩还是风水种种哈、啊，觉得他为什么愿意给那么多钱？可是我觉得这问题啊不太难解答嘛。当你有了1000亿以后，假如你真的相信有人说服你，能够帮你延长寿命，甚至赢取你的爱情欢心。你多少钱，那几亿根本不算什么，几十亿不算什么哈、啊。可是我觉得真正应该问的是说，为什么那个风水师啊敢开口喊那么高的价嘛？你不要忘记啊，除了陈振聪之前还有人替他弄了风水1000万哦，给他1000万的红包哦。为什么香港的风水师敢喊这种价嘛？我给普通风水师喊个1万、5万、10万、100万，然后就已经很够了嘛。这两个聪明。其实最近也有很多大陆媒体啊、也跑到香港来也来看这件事儿、大家都好奇，而且我发现大家都扣着一点来谈，就是为什么香港富豪那么信风水。可是我觉得这个也很容易解释、就是说你从做生意的人角度上，做生意是怎么回事？比如说以前，比如说一般教小孩呢，就说要学爱迪生，99分的努力，1分的天才。可是我觉得对做生意的人来讲呢，往往是怎么样？可能是1分的努力，99分的运气。就你努力当然要努力到头，但是努力没有用的，是到了最后是你的运气会占很大的一个决定的效果。而且我们会发现，就是往往是，工作环境整个经济环境非常不稳定，因为做生意的人永远在冒险、永远在赌钱嘛。对，咱们现在去一下广告，也是生意嘛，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个陈振聪啊，要不说奥巴马说什么美国梦嘛，我觉得也就是香港梦。我考察了一下这人的档案，1959年出生，开始也是出身平民呐、利马窦，香港列马窦中学毕业，做过酒保、机器推销员、这个 waiter， 什么市场推销调查员，生活艰苦。后来又做什么电子零件贸易生意，失业收场。然后这时候弃商改做风水师。这真叫一下子风生水起啊，除了主持人好像没有什么没做过。对对对对对，没错，说不定你是他徒弟，现在在伪装在这。我真想跟他学学。我天哪，这玩意儿。可是你想想看，这些风水师像刚才佳慧你说，为什么他们敢喊那么高的价？我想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对一个做生意的人来讲，他外在的东西太不可测了。你如果今天有一个人告诉他说，你所有那些你影响你赚钱与否的99%那些因素，我都帮你掌握住了。那你说你要给他多少钱？对，真的是他愿意开多少，你就会给多少。往往，而且特别重要，就香港的这个商人，他这个结构方不一样。就香港的商人，过去我们常讲，香港的商人是比较短视的。什么叫短视呢？他不会做那种很现在像小甜甜这种啊。他们很少做那种长远发展的大的实业，他们多半做的是地产、金融这种行业，特别赌，他特别依赖那种外在环境，特别像赌博，所以他们对运气的这个重视啊，是比别的商人要强得多了，大得多了，所以就变成整个香港的风气嘛。而且一堆人都这样。而且你看，现在这个香港的这个风水师啊，我发现现在也陷入一场狂欢呐。今天我在《星岛日报》上看见，咵有一个风水师出来说，一大胖子叫什么六人，他看的那种六任神功，他说。对，陈振聪不是正牌的这个给小甜甜看风水的，他们可能是不是情人关系，对吧？他说真正小甜甜是找他看风水。哎呦，讲的这个故事是多少年前，有一个女人穿着秘书行政的那个衣服，找到他，给了他一个人的八字。他看完之后就跟这人说，几几年这个人要打官司，几几年这个人会得癌症，几几年什么，反正就把小甜甜这几年的事儿都说出来。然后完了之后就被小甜甜叫去，小甜甜就说，在尖沙咀一个咖啡馆就见这个风水师，说你看的那个人就是我，我没想到我癌症，我得癌症这个事儿，我谁都没告诉，没想到你能看出来，行，以后就由你来看，说怎么办呢？
他也是说众生机，就是你们刚才说众生机。然后众生机小天天一听说你这招也不新鲜呢，我中了100多个了，很多呀。后来这个风水师据说委婉的说，因为同行也不能贬人家嘛，就说他们种的那个哈，那个我会按照传统典籍、古代典籍给你种真正的生机，而且跟小天天说说种生机这事儿，只能求一件事儿，办一件事儿。对，你办的那么小天天想，我是求治好我这癌症呢，还是求这个跟公公的这个争产官司能打赢呢？嗯，后来小天天在报纸上这么登啊，小天天就这么想，说我求官司打赢。嗯，因为呢这回中了生机。官司打赢了，有了钱，什么癌症治不好，他也真够呛。于是呢，就众生机，远到广西。据说这个风水师啊，踏遍祖国山河，说在广西某一个地方，那有一个特别好的穴，就给他呀、啊、去那儿种生机。然后呢，最后说小甜甜顺手开给他1000万。嗯，我再说这风水师后来说啊，说我要的钱就是10万。嗯，这个价钱当时说是10万，但是小甜甜一高兴。就给他1000万，打赏他990万。当然，这个大师也说了，说大部分我都用来做善事了，已经。哇，听起来就是一个精心编剧嘛，我不晓得，我没看到这个新闻哈。嗯。因为假如这个人这样说的话，完全可以解释了哈。为什么他那时候打赢官司，这是我帮他的，所以这个是有效的，对他个人来说，宣传效果是非常大的嘛哈。那他有没有说小甜甜当时上讲了一堆以后，最后还是讲一句，哎，那顺便问一下。你懂按摩吗？反正付了那么多钱，全部的风水师都同时搞按摩，所以那是 anyway。可是我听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个太像是那种商界里面常常见到的那种唬人的招数。因为商界有时候常常有这种事儿，比如说，哎，我帮你去哪做市场调查，我发现呢，我得到广西啊，到什么地方，然后来回呢花的钱特别多。通常你一离开境内啊。去外面搞事儿，就一大堆报销啊，什么就来了。没错没错，这整个听起来就有点像商业的那种。对，因为假如他用这种手续的话，这要10万块，太便宜了。太便宜了。可是话说回来，刚文道说到内地媒体啊，对这案件非常感兴趣，我也跟一些来采访的朋友谈到一个问题啊，我觉得说这个因为他们不约而同又问一个问题，说为什么在香港那么多戏剧化的事情发生？尤其是增产哈。哎，这个问题很重要，咱们广告之后我来回答一下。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觉得还是得接近富豪。嗯嗯，我就发现呢跟咱们概念不一样。小甜甜就是说，比如说写个什么遗嘱说1000万，有个人要过问说为什么我签字1000万呢，小甜甜还是小甜甜的弟弟都说，哎呀，亲满撒撒水了，1000万这是无所谓了，有又不多，我的天，我想我全部身家也不到一个零头啊。你说要跟他们接近，随便咱就捏捏手指头，这我也给个零头，我也够一辈子花的呀。那又他喜欢才行，那这里别忘记小甜甜在香港是出了名的小气的，没错没错。你访问小气，就是广东话叫孤寒啊，普通话应该怎么讲？吝啬，对。这请人家吃饭是请一个便当，以人家以为说，通常访问富豪啊，他一定请你吃鲍鱼，请你吃什么大餐，希望你给他写的好好的，不是买个便当给你吃，有时候便当都没有，要水。然后曾经有记者访问他哈，看到没便当吃还有水，然后自己买便当，然后还顺口调侃一下小甜甜说，哎，你要不要吃？小甜甜说好啊，我吃啊，这样。他真的跟他分的不是便当，那三明治，分了一半的三明治给他吃。他是这种小，我好像以前跟你说过，他们是艰苦起家的。对，我想好像跟你说，我爸爸认识他们嘛。因为我爸爸是认识他们两夫妇的嘛。就那时候呢，我爸去跟他们谈事儿的时候，谈生意的时候，就当时呢，他遇到那个场合太诡异了，就是说，他还上过他们家，就看到呢，他们家那个椅子的坐垫都穿了洞了，就那个椅子坐垫穿洞，明显是用线针线在补好。然后看到小甜甜呢，那时候也扎辫子了，但是呢，没有用任何的法式，就用橡皮筋。然后呢，他跟这个黄德辉，就他以前的丈夫，还有他的那个一个心腹，这三个人在谈事的时候，就发现呢，这个黄德辉说：“哎呀，口渴了，买罐可乐喝吧。”然后呢，他买来喝了之后呢，这黄德辉喝可乐，他那个手下也想喝，
于是两个人你一嘴我一嘴分着喝，可乐都不行一人买一罐，所以是达到这程度的。咱也知道人家的致富也是靠艰苦奋斗，对啊，不像我们那么些子三杯水。不过我真是不明白，就是说小甜甜按说做生意也是很精明的一个人，就是说当年这个财富他也有很大的功劳，当然得来不易，但是这样一个人为什么就是这个遗嘱那个遗嘱为自己死后留下这么多的这个疑团谜团，你们觉得这是怎么回事？他生前没有考虑过这些问题吗？没有，现在这就是争论的重点嘛，就很多人就说到底哪个遗嘱才是真的嘛，就说怎么会立这么多个遗嘱呢？本来从法律讲的话当然是最后的那个遗嘱是有效嘛，也就是那份陈振中的遗嘱，但是问题是现在大家就说他凭什么都给他嘛，那么于是才去有这个官司出来。可是我觉得这里的最妙的就是香港人的心态，就香港人怎么看这个官司，我发现对很多香港人来讲关心这个官司的时候心里面啊都不自觉的像在看戏，而这个戏里面呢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把陈振中当成是个反派来看，因为长得像反派，对，就一来这样子问题啊，二来呢就是整个中小巷给人很邪门的感觉，比如说搞风水什么种生机，然后又按摩又发展什么有性有爱的关系，然后但是另一份遗嘱你看小泉另一份遗嘱在香港人看就很正气，他是说把他所有的钱拿出来捐了做慈善基金，对不对？那么你相比之下你问香港人说你有一千多亿拿出来做慈善基金一大家嘛，这个叫做对呀、啊啊，是这么好呢还是给了这个已经有二十亿有私人飞机还有老婆还有孩子的这个陈振聪呢？哎，这对不对？这是正邪分明，潜意识里他实际有种这个对道德判断。这就回到我刚说的，内地媒体朋友很关心为什么香港有那么多戏剧化的事情发生。我觉得坦白讲，其实台湾跟大陆啊也有很多戏剧化的事情，可是香港比较不一样，在于说它有一个司法传统，大家敢于透过打官司啊来争取权益，那让大家看到那个戏剧化的事情。假如在台湾或是大陆，很多事情早就被大家来和解。接下来为您播出《走向2010》，透过司法，再透过媒体报道司法，大家都知道了。所以香港电视连续剧。对。